根本不知道歌词。你认定的心口开合，一个人是不自知的温柔，这并不是塞翁的传说，是两个随风的灵魂错过，谈不上失去什么，怎能为没发生的事难过？我们终究要对自己坦诚。我就知道你们这些俗气的人喜欢这一句高音，但是我刚刚降 key 了。我没有想到你会愿意唱到那后面，因为我知道他们要那个。其实我真的是啊，要那个，对不对？就要那个，要高潮。对对，其实我刚刚是帮大家实现愿望，自己内心最想听的，从来没有听到过的，你刚刚也有提到。你可以随便唱两句敷衍我吗？刚刚有提到的。对啊。什么？他自己提到什么歌，竟然自己不记得？不然我也是可以演另外两个人跟你唱十七也可以啊。陪着我，你偶尔清醒，偶尔睡，偶尔坚强到心碎，最寂寞时痛找不到语言，但我明白我的心和你。嘉宾弄的，你最强了，这五天你弄得我腋下最湿。如果从今天你们发现田馥甄再也没有跟我有任何交集，你们一定要帮我说话。十七，怎么了？你会想杀了我？不会，没事，啊、没事，就最后一天了。十七的复仇。下次如果有机会我开演唱会你来的话，我让你免费点五首。收不到讯号。收不到讯号，再也不去了。啊，十七。十七要唱哪里啊？副歌吗？也许经历过聚散和离分，也许承受过怀疑眼神，我们的生命却不断延伸，更多的回忆不停诞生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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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这时候交给他们唱就好。就一起走着走到了永恒，还请你们陪我们见证。见证。谢谢谢谢清风，我们要一起走到永恒。谢谢清风。Thank you.